Justile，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您收看藏人行政中央电视台本周西藏华语新闻节目。本期的新闻要点有：美国总统乔拜登签署促进解决藏中冲突法案；中国下令关闭西藏果洛集美建赞民族职业学校；司政编巴次仁圆满结束对拉达克藏人社区的访问；教育部长塔兰卓玛在日本大学介绍西藏教育体系；安全部长加日卓玛为新书《尼玛拉姆讲述的真相》揭幕；驻澳洲办事处举办后习近平时代藏汉关系取向研讨会；驻台湾办事处举办中间道路介绍活动。下面请看详细内容。美国总统乔拜登于上周五7月12号正式签署了促进解决藏中冲突法案。该法案通过修订2002年版的西藏政策法案，进一步加强了美国的西藏政策，旨在促进中国政府与达赖喇嘛尊者、他的代表或民选西藏领导人之间，在无任何先决条件的情况下进行实质性的对话，或探索改善对话前景的活动，从而就西藏问题达成谈判协议。此外，该法案还规定美国政府努力与其他国家合作，就西藏问题达成谈判的解决方案。该法案强调，中国政府和官员声称西藏自古以来就是中国的一部分，这在历史上是不准确的。该法案进一步规定，美国的公共外交举措应积极打击中国政府和中国共产党传播的有关西藏的虚假信息，包括有关西藏的历史背景、人民和机构以及达赖喇嘛有关的虚假信息。今年3月10号，西藏自由抗报第65周年前夕，美国国会提出了一项决议，重申了美国两党对西藏人民的共同支持。众议院法案的提案人包括众议员吉姆·麦戈文、众议员麦克·迈卡尔以及国会两党的多名共同提案人。在此之前，美国还出台了其他重要法案，例如2019年颁布的西藏政策与支持法案和2018年的入藏互惠法案。藏人行政中央司政编巴次仁于7月13号上午，在印度东北部拉达克的江塘松多藏人定居点通过视频发表讲话，向所有参与引入和推进促进解决藏中冲突法案，成为美国又一项涉藏法律的相关人士表达衷心的感谢。在藏人行政中央的领导下，印度各地的藏人定居点组织了相关的活动，对美国人民和政府表达了感激之情。此外，根据来自西藏境内的可靠消息，中国政府于上周五7月12号下令停办屡获殊荣的西藏果洛境内的集美建赞民族职业学校。据悉，中共青海省政府为了掩盖关闭学校的真实原因，对外宣称搜查和关闭该校是为了确认是否有未满18岁的僧尼，并威胁说，如果发现有未成年僧尼，将对该校高层严惩不贷。据消息人士称，由雪域科学院管理的集美建赞民族职业学校，以及近年来西藏境内多所私立学校遭到关闭，究其原因是中国政府为了终止对西藏的语言、文化、宗教和身份的保护。多年来，青海省果洛州委书记和其他中共官员提起诉讼并施加压力，密谋关闭了这所学校。此外，该校的一群学生也因使用中国政府禁止使用的西藏国旗上的宝石和狮子标志作为其团体的标志而被起诉。此前，果洛集美建赞民族职业学校的创始人集美建赞被中国政府指控以雪域牧业协会和青藏贸易协会主席的身份收受贿赂。据6月28号的一篇文章报道，针对该学校的指控已初步审理，集美建赞被判无罪，他还被暂停了西藏民族委员会委员等职务。今年7月8号，集美建赞民族职业学校举行了隆重的毕业典礼，110名来自西藏各地的学生、教职员工参加了毕业典礼。
1994年，在马新县人民政府和果勒州人民政府的大力支持下，拉加吉梅坚赞创办了这所学校。另外，藏人行政中央司政边巴次仁于本周三7月17号圆满结束了对拉达克藏人社区为期2周的访问行程，并于18号启程前往美国首都华盛顿展开访问。本周，司政边巴次仁访问了拉达克江塘游牧区尼玛、松多和嘎修、科优和韩里3个靠近印藏边界西藏牧民定居点。在参访期间，司政在当地藏人官员的陪同下，参观了上述定居点的住房项目工地，以及当地的西藏儿童村学校，并与师生进行了简短的互动。司政在上述定居点发表公开演讲时，谈到了第16届嘎夏的政治和行政努力，以及迄今取得的成果。在谈到长期存在的藏中冲突问题时，司政强调了嘎夏始终在关注全球政治变化，以便设法解决西藏问题。在访问松多藏人定居点后，司政前往萨美冬季定居点，会见了当地的藏人民众，并发表讲话。结束对萨美冬季定居点的访问行程后，司政前往列城继续展开访问。在抵达列城后，司政边巴次仁对索囊林藏人定居点进行了全面评估，并走访了索囊林的12个营地，监督和视察了正在进行的住房建设项目，并处理了数起当地弱势民众的困难。在访问列城期间，司政边巴次仁会见了拉达克中央直辖区的副总督米斯拉、拉达克山林自治委员会首席执行长扎西加松等领导人及多名高级官员，呼吁拉达克政府帮助增进当地藏人社区的各项福利。在访问拉达克藏人社区的最后一天，司政于本周二7月16号在列城近郊的索囊林藏人定居点的礼堂向当地藏人民众发表讲话时，着重强调了近期美国总统签署的涉藏法案的重要性，并概述了藏人行政中央的策略和目标。与此同时，藏人行政中央教育部长塔兰卓玛于上周三7月10号访问了日本千叶县的立泽大学和千叶工业大学，并向2所大学的师生和教职员工发表了演讲。塔兰卓玛部长在发表演讲时，着重谈到了西藏的教育体系，并介绍了社会与情绪及伦理教育课程的概念和发展及其重要性。部长还感谢立泽大学和千叶工业大学为流亡藏人学生在日本接受高等教育方面提供的帮助。随后，塔兰卓玛部长驻日本代表曹王加布阿若亚博士和秘书长扎西央宗与千叶工业大学的藏人学生举行了会谈。期间，塔兰卓玛部长向藏人学生强调了积极投入西藏自由运动的重要性，并鼓励他们潜心学习、掌握知识，为建立一个强大的流亡藏人社区做出贡献。此外，在西藏礼堂高僧丹增德烈仁波切圆寂9周年之际，藏人作家多杰仁清于上周五7月12号在西藏图书与文献资料馆推出了他所著的《尼玛拉姆讲述的真相》一书。藏人行政中央安全部长加日卓玛、西藏图书与文献资料馆格西拉多、丹增德烈仁波切服务委员会主席格西次仁多杰和作家多杰仁清出席了发布会，并为新书进行了首发揭幕。加日卓玛部长在致辞时，代表藏人行政中央向包括丹增德烈仁波切在内的所有爱国者表达了诚挚的敬意，并感谢他们为西藏自由事业做出的重大牺牲。此外，由藏人行政中央驻澳洲办事处主办、中国民主团结联盟协办的后习近平时代藏汉关系取向为题的研讨会，于上周三7月10号在悉尼大学举行。西藏著名教育及社会学家加洛博士、藏人行政中央驻台湾代表格相坚参、悉尼科技大学教授冯崇义、中国民主团结联盟主席钟景江、民主中国阵线主席秦庆和悉尼藏汉友好协会会长张多多等众多藏汉学者、作家、艺术家、记者等出席了研讨会，共同讨论了在中共占领下西藏的人权和汉藏关系等一系列关键问题。会议由藏人行政中央驻澳大利亚华人事务联络官达瓦桑姆主持。
与会的主要嘉宾加洛博士在研讨会上分享了他对中国统治下的西藏的现状，特别是中国在西藏开办的寄宿制学校对藏人儿童实施同化政策的深刻见解。随后，藏人行政中央驻台湾代表格桑坚赞着重谈到了西藏人民维持60多年的自由斗争及其愿景。悉尼科技大学教授冯崇义发表了藏汉关系2个阶段的展望为题的演讲，而悉尼藏汉友好协会会长张朵朵则强调了促进藏汉人民之间团结和友谊的重要性。驻澳洲代表冈莫桑格在致辞时，对与会的嘉宾、作家、学者、艺术家等各界人士表达了感谢，并简要介绍了当前西藏境内的紧张局势和中共对西藏的镇压政策。最后，他呼吁与会各界继续支持西藏和中国人民的自由和民主事业。请继续收看本期节目的最后一则消息。应台湾非政府组织的邀请，总部位于印北达兰萨拉的流亡藏人组织中间道路民众运动，于近日在台湾展开介绍中间道路政策的宣传活动。7月9号，藏人行政中央驻台湾办事处与台湾非政府组织合作，为台湾的藏人社区和支持人士举办了一场认识中间道路政策的活动。活动开始时，驻台湾办事处秘书长米久玉珍欢迎来访的中间道路民众运动主席和成员，并强调了藏人行政中央秉持的中间道路政策的重要性。中间道路民众运动主席格西洛桑曲培简要概述了中间道路的发展历程。随后，该组织秘书长丹增西尼概述了历史上的西藏和藏中冲突本质。该组织执行委员财旺健赞对西藏的现状发表了见解，并回答了与会民众的提问。此次活动吸引了大量台湾民众的现场和在线参与，在线观众超过6000多人。观众朋友们，以上就是本期节目的全部内容。欲了解更多有关西藏境内外的讯息，请登录屏幕下方的网址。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期节目再会。